什么？下跪求饶？好你个雷无极，把我们雪月城的脸都丢尽了！先别激动，雷兄弟不是这样的人，我想多半是看错了。雷无极，你个怂货！嘿！嘿！呀！嘿！嘿！呀！银月枪，哭断肠。你是雪月城枪仙之女，既然认得我，还不把那家伙给我交出来！小姑娘，你这枪确实有几分枪劲儿，可比你祖师爷还差得远呢。呀！狗皇帝这次派来的人倒是有点东西。王叔，误会了，她是我师姐啊！雷无极，你还知道我是你师姐？我今天就好好教训你这个给人下跪的孬种！哼，敢伤我侄儿！侄儿，你怎么帮着外人啊？不是，这是场误会。都和人家叔侄相称了。雷无极，你莫不是要去当海盗？不是，他们真是我叔父啊！都别吵了！你给我闭嘴！